Hello， 大家好，我是微微，欢迎大家来到缤纷娱乐秀，很高兴在这里和大家见面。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缤纷娱乐现在开秀。满足曲尽陈情余年，歌单里存着这些歌，听了好多遍百听不厌。即便如此，小飞侠们还是翘首以盼，什么时候肖战能再来一个个人的单曲作品呢？4月25号的凌晨，光点来了，忍不住循环播放的小飞侠举个手吧。听完光点这首歌，不难发现肖战还有更多的可能性没有被挖掘被看到，他的音乐才华和心灵深度都如同光点一样，在漫天的星河中闪烁微光，不因渺小而暗淡，却因坚持而越加的闪亮了。他让仰望星空的人突然心头一热，哦，原来你在这里呀。那个光点已然成为了安静寰宇里一颗滚烫的恒星。肖战亲自设计了《光点》这首歌的封面，他本人是这样描述其设计理念的：静脉和动脉的连接处是心脏，蓝色的线条和红色的线条交错，组成爱的形状，而爱是光的原点。设计师出身的肖战对于光与爱的想象，这种带着浪漫情思的真诚构想，让这首歌的寓意既深刻又轻盈。光的起始点是心，是爱，肖战的这首《光点》让感受到了这种从心底生出的诚恳爱意。肖战的声音清亮又细腻，与上一首娓娓道来的个人单曲《满足》不一样的是，光点的曲风和唱法让听众有一种与之共舞的参与感，伴随着轻快的鼓点或者律动的音符，心情也跟着旋律上扬，忍不住想要翩翩起舞。这回风格做了改变，但诚恳的态度依然不变，就如前辈歌手曾在我们的歌里对肖战声音的评价：你唱的歌让我能相信你唱的每一个字，就是这种让我相信你唱的每一个字的信念感，是属于他自己的肖战式温暖和真诚。即使是在纷繁音色中，听者也能够辨别出他的细腻的嗓音，在真假的实虚中也能够一眼看出他出淤泥而不染的干净。光点的开声鼓点就很抓耳，配上肖战纯净的歌声，就像是在你耳边轻声的低语一句嘿早安，耳朵被鼻息吹得一阵痒，感官被一下子的唤醒，全身上下都开始尽情享受这新的一天阳光和空气。到了副歌的部分，加入了一点恰到好处的和声，借用乐评人31声的点评，肖战和他的新歌《光点》给人带来不少的伴随感，这种伴随感在副歌处表现得尤其的明显，其中节奏和律动就像是银河里的星星在隐隐的闪烁，光点摇曳着，伴随小王子去星际旅行。如果光说声早安还不够，就像在青草依依的田野上打滚和蹦跳，在暖洋洋的阳光下邀请你跳一支圆舞曲，风会牵起你带花边的裙角，小雏菊正在你脚边轻笑，一时间春天的熊出来了，夏天的风吹来了，万千美好的事物都融入了这一句 The year got one life one world So let's come together。 这春天风起又风止，肖战站在迎风的树干下，正唱着一句姗姗来迟的春天快乐。光点的歌词部分更是能够看见肖战和其制作团队的用心。专辑简介里介绍到，中文的部分填词结合了肖战过往的经历量身创作，温暖而坚定的字句无不透露出坚定与平常心，相信自己的直觉从未曾改变太多，无法预言，安静跨越一句句歌词传递的信念是值得我们每个人用心去理解和体会的。不管是什么事情，跟着自己的感觉走，相信直觉，去爱，去被爱，初心不改，梦想永存。人生路漫漫，昼短苦夜长，但始终坚信黎明即起，夜幕最黑，我们爬过山过坎，定能顺势而上。经历过自己的改变，走过的痕迹变成光点，这句歌词极富画面感，光的玻璃二象性一时间有了最浪漫的注点，光点汇聚成线，波动向前，铺就成一条走向明天的铺路。路漫漫其修远兮，吾将上下而求索，当前进的每
一步都变成了光的轨迹，那一路走来的喜与悲都变成了勋章般耀眼，从此步步生光，足迹化星芒。副歌的歌词开始一步步地打开了整首歌的格局，从光点出发，我们聚成塔，当点点的星光汇成星辰大海，同声同源的呼吁，向爱而生的情怀，就都自然而然地迸发出来。这是一个向世界传递爱与光芒的心愿，体现了肖战作为一个音乐人善意、包容、坚定的态度，与 Praise and Love 的大爱情怀，天下熙攘，皆为利往，我们同声同源，更应同舟共济。浮沉万事，善恶无常，何不向爱而行，我们为爱而生。光点诗一般的美好，我们赴爱前行，为爱前行，且不管未来是什么样子，我们应当青春心向阳光，点缀人生的彩笔。生命本如流星，转瞬即逝，生而一世，好好看这世界。鲜花虽谢，亦有芬芳一时，流星一世，亦有闪耀一刻，何不风雨前行，青春心向阳光，放手搏这一世，凡此过往，铭记于心。即使至于回忆，更要往前路看，用坚定不移的心挑战那点极限，唯愿初心不会变，唯愿身心永远光。吃瓜不停，娱乐不断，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请给出您的宝贵的赞，并且记得订阅我们的同时，不要忘了点亮右边的小铃铛，这样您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频道的内容了。我们下期再见，拜拜。